聊一下吗？兄，苏委员实在是太客气了。那事实上，针对这次立法院的正副院长，我跟那个嘉全兄还有吉章兄报告有时代力量之前我们曾经有提出来4个标准包括了说对于国会改革的理念、过去从政的表现、民间社会的声望，还有国会外交的能力。那我相信在这4个标准之下，其实跟另外一组的竞争对手我相信社会上面的评价对比其实蛮清楚的啦。那这些时代力量，我想包括我自己，还有很多党团的成员，也有这样子的相同的感受跟想法。那只不过就是有一件事情，可能要特别拜托嘉全兄还有齐长兄的，就是说，因为人民对于新的国会事实上是有很高度的期待，那也希望新的国会能够摆脱过去可能旧的国会在运作的时候可能出现的一些问题，那让我们整个的立法程序能够更专业，也能够更透明。那也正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时代力量在下个会期我们马上就要开议的会期当中，非常的希望能够跟我们所有立法院的同仁，我们大家一起携手努力，赶快的把国会改革相关的法案那都能够通过。那也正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我会特别的希望嘉全兄跟齐昌兄应该也是我们未来的正副院长了，能够如果是不是在礼拜一正式的就是进行投票以前因为现在的议事规则我觉得可能办政见发表也不是那么适合，但是有一个适当的机会让整个台湾社会能够清楚的都知道2位未来在立法院的领导下面对于国会改革的投入跟几个大的方向的愿景。那我相信如果能够这样子的话，星期一大家在投票的时候来全力的支持2位，然后让我们未来新的国会的运作能够更符合整个民间社会的期待，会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那我们也很期盼未来的国会能够在我们新的院长跟副院长的领导之下，能够有一个新的政治气象。那个国会国会的3原则，那想请问或者就是你们对这3个原则有没有更具体跟实质的做法？好，我想我跟齐昌如果我们在2月1号能够顺利当选院长跟副院长，我们会即刻辞去中常委，然后就不介入任何民主进步党的任何的活动。我想这个是我们第一步展现因为我们2个现在都是中常委，让我们率先辞掉中常委的职务。那未来中央党部可能离我们会非常非常的遥远。那在这个议事中立还没有正式的法制化的有法律约束之下来说，这个要保持国会中立，那会不会变成说，其实只是从台面上的这个所谓的党内的参与党内的活动，转变到台面下的党内的参与活动？我想所有的立法院的同仁都会监督我们，那所有的人民会监督我们。如果我们只是把台面上转到台面下我想我们立法院的应该也会指正我们不容许我们这么做。那因为我们知道在选举的过程当中，其实民进党跟时代力量2个党其实是有种合作的那之后在立院的话，这块的话，两党都很期待合作不管是法案或者是行政层面。这个要不要让你们2位不好意思2党之间会怎么合作？未来那我都要议事中立的，就不能代表民主进步党来讲说一些意见，然后大家都在时代力量的立场很清楚，在选举的期间，我们非常感谢民主进步党的力量，在一些选区的力量还有协助。
那未来进入国会以后，我们很清楚知道我们扮演的角色是接受人民的过渡，代表人民的声音到国会当中。未来在重大的改革法案上面，只要是我们的理想价值是一样的，时代力量绝对配合蔡英文总统以及民主进步党在国会里面去推动一些改革的法案。我相信在民主的社会当中，政党彼此之间除了竞争，能够相互携手的合作，能够让一些改革的法案在合作的氛围下面完成，也是整个台湾民间非常期待的。那么你理想的价值跟国民党一样的话，是有合作可能性吗？当然，但是可能中国国民党要先把他们的理想跟价值，我相信可能要做相当程度的调整。那如果大家都有共同的理想的话，我觉得不会有太大的问题。那个以前民进党有所谓的9人小组，这个总统这个会议的一些9人小组，这个会议会不会去参与？基本上我们刚才已经讲得很清楚啊，它有属于政府层面，有时候总统召立法院的院长聚会讨论国家的大事，这是属于公的部分那属于政党的部分至少我们比如说民主进步党党庆或是时代力量党庆，你去祝贺，那应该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那任何的政党的活动，我们就不参与。那这样不会有模糊空间吗？就是说，如果要去祝贺的话，会不会外界解读说，其实只是台面上的参与政党活动，转变为台面下的参与政党？如果中国国民党党庆有邀请比如说党团邀请说院长、副院长不能去参加这个应该是有讨论的空间。我回应一下我觉得关键在议事中立嘛，就是说你所有的要求就是希望说议长能够议事中立，副议长能够议事中立，而议事中立的目的在于说，是否透过因为这2个人角色扮演上面的中立性，而让整个议事的效率能够提升，能让国家的政策能够往前走。我觉得这个才是今天讨论大家希望议长中立的原则。我想应该议长中立不是把2个，那是应该不是机器人化才对，就不是把2个人机器人，就是说让他们毫无情感这些。我想社会民进党的3原则，我想我刚才已经特别强调，就在这3个原则底下。那这3个原则底下的每一个细节，比如说有一个党员他生日，那我可不可以去跟他祝贺？我想社会都有一套公平，那我们会尽量做到的是议事中立。那政党活动没有党职，不参与政党的运作，那我觉得这只是我们最基本一种心态上，我们要跟国人表示清楚，我们态度要清楚。但是我觉得它的重点，你很难在每一个细节上面回应大家说，那每一种行为本身它是不是政党活动？那我觉得这个可能社会它会有一套比较公平的一个方式出来。